60岁的老陈反复咳嗽好几个月，中药西药吃了不少，病情就是不见好转，把自己急坏了。最近邻居老李碰到老陈，发现老陈居然不咳嗽了，一问才知道，原来老陈去医院经检测过敏源、肺功能及一氧化氮呼气试验等相关检查，最后确认为过敏性咳嗽，应用对症口服及吸入药物。现在老陈的咳嗽已经完全控制了。很多慢性咳嗽患者中，过敏性咳嗽所占比例非常高，但是大部分患者没有得到及时的确诊和治疗，其症状与慢性支气管炎非常相似，即医误诊。对于一些反复咳嗽严重影响患者工作和生活的人来说，认识过敏性咳嗽及正规诊治非常重要。咳嗽变异性哮喘最常见的过敏性咳嗽，咳嗽变异性哮喘是属于支气管哮喘的一种特殊类型，气道存在慢性非特异性炎症，并出现可逆性气流受限。它的特点是慢性咳嗽大于8周，夜间刺激性咳嗽不喘，平时在接触过敏物质、刺激性气味时也会发作，无痰或少痰，多数伴有过敏性鼻炎。过敏原阳性，肺功能激发实验或舒张实验阳性，应用抗生素无效，哮喘药物有效。治疗需要根据不同症状特征制定方案，一般需要做的检查有肺功能、过敏原血清检测、血常规、胸片、一氧化氮呼气实验，同时需排除其他疾病，如支原体抗体、病毒抗体等。吸入性过敏原，过敏性咳嗽气道存在慢性炎症，过敏性咳嗽多与吸入性过敏原有关，如尘螨、霉菌、花粉等。治疗应用吸入激素类药物效果好，有时需联合支气管扩张药和白3烯受拮抗剂治疗。有很多人担心长期用药的副作用，尤其是吸入性激素类药物。其实吸入药物相对口服与静脉滴入方式相比较起来，副作用小得多，因其应用在气管黏膜局部时，几乎不进入血液循环。如过敏性咳嗽未有效控制，可发展为支气管哮喘、病性天炎。同时，如伴有过敏性鼻炎者，也需对症治疗。尘螨过敏者可配合免疫治疗。还有很多疾病与咳嗽变异性哮喘症状非常相似，包括上气道咳嗽综合征、嗜酸粒细胞支气管炎、变应性咳嗽、胃食管反流、药物诱发咳嗽、感染后咳嗽等。所以对于临床中慢性咳嗽反复发作患者，应用抗生素效果不好时，需到正规医院诊治，必要时筛查过敏源，明确有无过敏性咳嗽。明确过敏源后，应严格避免接触。生活中要避免二手烟、异味环境，少吃太甜、太咸及辛辣食物。文字：呼吸内科技小丽，图片来源于网络，版权归原作者所有。